大家好，这是智慧财产权法第十讲次，今天要介绍的是专利权之损害赔偿及它的诉讼。在节目一开始呢，容我介绍今天参与讨论的贵宾李元德李律师。你好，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参与今天专题的讨论。好，我们今天呢首先来介绍它的讲授重点啊，我们要介绍的是专利权侵害的认定，然后呢讨论专利权侵害的要件，然后介绍专利权呢侵害的类型，最后来讨论专利权受到侵害的一种救济。我们一样用一些案例或者问答呢问题呢来跟大家做解说。首先第一个呢案例是这个甲公司他主张他所取得经济部智慧财产局发给的一个新型的可使眼珠看似放大的一种隐形眼镜的专利。那乙丙公司呢没有经过甲公司的同意呢，由乙公司制造交由丙公司贩卖这个专利结果相同的构造相同的一个新型这个软性的隐形眼镜，它侵害了甲公司的专利权。那乙丙公司呢以及他负责人就应该要负担连带赔偿责任并且呢不得为贩卖的邀约贩卖使用或为上述目的而进出口的这个 Big Eyes 的这个镜片以及它细针专利权的这个产品那乙丙公司就说你这个专利权功效的特征早在民国76年呢它就已经有这个彩色隐形眼镜在国内贩售就具备了，美国日本跟我们中华民国的专利的案呢都已经公开，也可以看到这个呢专利权是使用习之技术而为简易的变更，所以它不具备有进步性新颖性，所以甲公司是不应该取得专利的。那么乙公司呢贩售这个彩色隐形眼镜呢与甲公司的镜片两者技术呢特征并没有不同，所以依法呢具有先使用权并不是呢专利权效力所及，而且呢甲公司的产品也没有标示专利字号，所以它不可以请求赔偿。请问一下法院要如何来判决？是提涉这个情形其实在我们实务上有实际发生过那它的案号是在我们最高法院98年度台上字第2484号判决那在这个判决在这个上诉到最高法院之前第一二审大概都是判这个我们提涉的这个甲他胜诉，那当然乙丙他就不服，就上诉到最高法院。最高法院的见解大概是重点跟大家报告一下，他刚好这个案子是发生在这个97年7月1号，也就是我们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施行之前，那他已经系属在原来的高等法院，所以按照这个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的规定是由原来的高等法继续审理。但是呢依照这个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16条第1项的规定，如果当事人主张或抗辩这个智慧财产权有因撤销废止的原因的话，那么法院应该就他主张或抗辩也没有理由自己自为判断。那么同法第17条也规定，法院在判断当事人依这个16条第1项，就是刚刚提到这个主张的时候或有抗辩的时候，在必要的时候得以裁定命智慧财产专责机关来参加诉讼。那么另外依智慧财产案件审理细则的第12条规定智慧财产法院以外的法院办理智慧财产案件，有指定技术审查官协助必要时，应洽由智慧财产法院指派技术审查官后以裁定指定之。好，那在这个案子法院认为就是说高等法院它不是智慧财产法院，那么它就技术的部分应该依照刚刚我们谈到的这些规定应该是要由相关的这个专利专责机关来参加诉讼，或者是应该要有这个技术审查官来就这个技术来加以判断。可是呢高等法院在整个案子的判断这审理过程中却没有依照刚刚所提到这些规定来处理，所以最高法院就把这个案子就废弃，然后把它送到这个后来成立的这个智慧财产法院。那么因此这个案子在后来有一个新的案号，就是智慧财产法院99年度民专上更一字第7号一个判决。那这个判决后来的判决的结果是就是认为甲是败诉的也就是说是没有侵害到他的这个专利权那么法院在这个智慧财产法院在这个第二个案这个案号里面的判决大概的一个判决的意见，它的重点是认为就是说这个细针的专利之前其实在日本在美国都已经有这些相关的专利的申请，
也取得了，而这个时间都在细针专利啊，他去申请之前，也就是说细针专利的技术啊，是所谓先前技术就已经有的，它不具有新颖性，也不具有进步性。好，那法院进一步的又把这个在美国跟日本的两个申请专利的技术，它把它组合在一起来观察，好，来对于这个细针的专利组合之后，来证明这个我们这个本件细针的这个专利啊，来证明它是不具进步性的哈。那么，当然最后这个因为这个甲他主张他的专利也在美国已经取得了这个专利，所以他拿这个已经在国外取得专利权来证明啊，他的技术是具有进步性的。但是法院最后说，他说按国情各个国情不同哈，所以这个专利法制还有审查基准也不一样，所以即使在别的国家，比如说在美国取得专利，也不能足以证明说他的专利是符合我们专利的要件。所以最后就是认定，就是说这个乙丙公司因为甲公司的技术不具有新颖性、进步性，所以这个部分呢、啊，乙丙它并没有构成对这个甲公司它技术的侵害。好，所以以上是这个法院的判决，提供给大家参考。好，因为我们专利啊，前面讲过了啊，它是属于一发明一申请啊，所以一个发明呢只能有一个专利案。那如果一个发明给予它两个专利案的话呢，那这个时候呢就违反了我们专利的制度，也就是所谓的呢违反了禁止重复专利的这个原则。啊，那这个案子里面呢，当然他就会主张这个时候呢，是不是有违反了禁止专利呢重复的原则啊？那这个时候就必须要有一个举证证明。那刚才呢，律师已经把这个整个呢，智慧财产呢，这个法院的审理的这个规定啊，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的部分呢，已经跟各位介绍。它其中它中间还有一个就是谈到的，就是所谓的有关于呢先前技术的主确啊，所以先前技术主确就是说你在申请日以前啊。那么这个所有的公众所得知到的这个资讯呢、都是可以呢来做主确你能够提出新颖性的问题。所以我个人认为啊，这个重复专利这个部分呢、最重要的问题就在新颖性。如果他能够证明你现在所提出来的这个技术部分呢是已经呢在你申请之前就已经为公众所习知习见，甚至于就已经在使用的话呢，你就欠缺的新颖性，就不能够再主张呢你能够获得这个专利。所以呢，当他提出来了以后呢，那这个时候甲公司呢他就不能够呢主张他的专利权侵害，因为他的专利权是已经被人家所知道了而且呢这个已经证明在他专利权之前，日本、美国还有甚至于在我们台湾都已经有在使用这个部分所以这个案子呢要跟各位来讨论的呢，就是首先你要知道这个专利权侵害的一种认定那我们现在再来把题目介绍一下，然后可能要休息一下就是第二题就是甲他是一个新型专利权人他的专利权从88年到97年，但是甲没有在新型专利的物品或包装上标示他的新型专利证书号码那乙呢在89年到92年呢之间仿冒甲的专利产品贩售，那依照两造的合议选定了鉴定人的鉴定报告他已经认定这个产品呢跟甲的这个专利呢范围是相同的，那请问一下这个时候甲是不是可以主张他侵害专利的一个赔偿，如果可以他可以从什么时候来主张那民国100年我们在修正的时候对这个部分有没有什么规定，我们是不是休息一下，等一下再请律师帮我们解答。是刚刚我们提到的提设的第二题的情形，其实有一部分跟我们第一题提设的有一部分类似，就是有关这个没有在这个我们的专利物品上这个加示这个标示者的话，那可不可以请求损害赔偿的问题，我们在这个第二题的部分一并来回答这个问题。那么提设的第二题其实也是我们实务上曾经发生过的案例，它的案号我们可以参考最高法院98年度台上字第2073号的一个民事判决。那么在这个判决里面，法院最高法院他是把这个高等法院本来是判这个甲，也就是我们提设甲胜诉的这个判决，把它废弃掉，发交到智慧财产法院。那么最高法院在废弃的一个理由，其实一个很重要，就是提到了，就是他引到了这个刚刚提到的这个规定，就是说发明专利权人应该在专利物品或其包装上标示专利证书号数，
并得要求被授权人或特许实施人为之，未附加标示者不得请求赔偿。这个条文内容是在83年修正这个专利法的时候所明定的。那么在这个之前呢、本来的规定是说，如果未附加标记致他人不知为专利品而侵害其专利者，不得请求损害赔偿。那么同样的规定在86年又再了修订，修订的时候增订了，但侵权人明知或有事实足证其可得而为之专利物者，不在此限。好，这样的一个但书规定。可是这个但书规定是在91年的1月1号才开始实施，所以最高法院认为，在这个91年1月1号以前，如果新型专利权人没有在专利物品或它的包装上标示专利证书号数，导致他人不知为专利品而侵害其专利者，就不能依照民法上侵权行为的特别法的专利法相关规定啊，来请求损害赔偿。那么本件最高法院认为，究竟这个甲就是甲到底有没有在他的专利物品或包装上附加新型这个专利证书号数标示，还有这个细征新型专利如确已经公告登记于专利全部，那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这个乙啊他是明知或可得而知是这个专利物品的凭据，所以认为高等法院命这个乙啊去负损害赔偿责任是有这个判断是错误的，所以把它废弃掉。好，那么有关这个专利证书标示的这个问题，在我们100年这一次修订的这个专利法的第98条，它有做这个新的这样的一个规定，它是说专利物上应标示专利证书号数，不能于专利物上标示者，得于标签、包装或以其他足以引起他人认识的显著方式标示之。那么其未附加标示者，于请求损害赔偿时，应举证证明侵害人明知或可得而知为专利物。好，那这个规定它的修正理由，它是这么说：他说，专利标示的用意主要是为了呢，鼓励专利权人在专利物上明确标示，来提醒社会大众注意，避免侵害到他人专利权。那么现就是说，在修正前的规定是说，未附加标示者不得请求损害赔偿，会被容易被误认为这个专利标示是提起专利侵权损害赔偿的前提要件或者是特别要件，造成这个见解的歧义。那么为了避免造成这个法律适用上的疑义啊，就把这个所谓的不得请求损害赔偿的规定把它删除掉了。那么98条另外也考虑到修正的条文98条考虑到部分类型的专利物啊，因为它体积过小，那么散装出售或这个性质特殊，不适宜在专利物本身或它这个包装上为标示的，比如说专利的晶片，晶片的专利啊，你要求它在专利物或包装上显得标示这个专利证书号数，显有挚爱难行之处哈。那么又比如说施工方法的专利，实际上没有办法在它的物或包装上来标示，所以参考了美国的专利法还有英国专利法的相关规定哈，修正我们专利标示的方法，以于专利物上标示为原则，如果不能于物上标示时，得于标签、包装或以其他足以引起他人认识的显著方法标示之。那么若未加附加标示者，在请求损害赔偿的时候，则负有一个举证责任，证明什么呢？证明侵害人明知或可得而知其为专利物的责任啊，这是有关这个专利证书这个标示的一个问题。那么其实我们本件提设的第二个问题还提到了，就是损害赔偿的这个从什么时候开始请求这个问题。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在100年修正的新修正的专利法的96条，在它的最后一项它有说哈，这个第二项及前，这是有关这个损害赔偿的请求哈，就是说第二项及前项所定的请求权，自请求权人知有损害及赔偿义务人时起，2年间不行使而消灭，自行为时起啊，逾10年者一同。其实这个规定是把我们民法上的侵权行为的这个时效啊，把它明确的定在我们的这个专利法的里面。也就是说，我们今天要请求因为专利权受侵害请求损害赔偿，那我在知道损害及赔偿义务人时起哈，那在这个2年之内都可以请求，但是超过了这个时间的话，就会产生所谓的这个时效消灭的一个效果。所以这个部分在专利权受侵害的时候，我们要行使权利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跟小心。好，那刚才律师都已经把这个我们新的修正的这个条文也跟各位简单的介绍了啊。我们说这个为什么要有呢标示专利证书字号呢主要的原因它就有类似于呢公示原则的一个概念
啊，这个公司原则呢，它就有一个权利合法存在的一种推定啊，同时呢，可以避免呢啊他人呢啊误触了这个专利法的这个啊部分啊，所以我们做的这个啊修正。好，那我们现在再请教呢律师呢，第三个呢题目就是啊，专利的这个专属授权人啊，他可不可以因为这个专利受到侵害而主张呢专利权的救济？那我们在100年修法的时候有什么规定？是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所谓我们专利法上专属授权的观念，还有这个所谓其他授权的这样的一个区别哈。专属授权其实我们的理解的观念大概就是所谓的这个排他性授权，好，排他性授权。那么在这个专利授权排他性授权的类型之外，还有所谓的非排他性授权以及所谓的单独授权。好，那么什么叫做，我们先来介绍什么叫专属授权。专属授权其实就是说，如果我今天专利权人授权被授权人，它是一种专属授权的话，在这个授权期间，在这个授权地区里面，除了这个专属被授权人他可以去行使这个专利权之外啊，包括这个专利权人自己本身，好，他自己都不能再去行使这个专利权，当然也不能再去授权其他的这个被授权人，这就叫做专属授权。那么非专属授权就是说，同一个期间同一个地区，这个授权人可以授权两个以上的被授权人来行使这个专利权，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叫做到非专属授权。那么单独授权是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个时候只有一个被授权人，但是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区，专利权人自己本身还是可以去行使这个专利权，我们就称它叫做单独授权。那我们今天提涉的在专利法上的这个专属被授权人他是不是可以来独立的行使这个损害赔偿请求权，在我们100年修正的这个专利法的96条的第4项，它有这样的规定哈，专属被授权人在被授权范围内得为前3项的请求。前3项的请求其实就是说，如果有发现有侵害专利，可以请求除去；有侵害之余，可以防止。好，那如果真的有侵害的行为的话，也可以请求损害赔偿，大概是这个意思。那么但书是说，但契约另有约定者，从其约定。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规定之下，我们来看一下旧法是怎么说哈。旧法是说，这个原来的84条第2项是说，这个如有违反上述情形，即属对专利权授权之侵害，专属被授权人亦得主张侵权行为之救济，但契约有约定者，从其约定。那么这个是依照契约自由原则而为的修正哈。但是因为旧法的规定，专属被授权人必须在专利权人经通知后，不主张这个损害赔偿请求权才可以去行使，事嫌过苛，所以在修法的过程中就修正成专属被授权人在被授权范围内得为前3项的请求，但契约另有约定者，从其约定。好，那么这就是新旧法上面的一个不同的地方。那附带再介绍一下，这个专利权人为专属授权后，他自己本身可不可以去行使损害赔偿请求权来排除侵害或防止这个侵害啊？那么参考这个各国的立法例哈，其实是没有限制这个专利权人他去行使这样的一个损害赔偿请求权，而且专属授权关系中哈，这个授权契约也可以约定这个被授权人的销售数量或金额作为这个专利权人计收权利金的标准。那么在专属授权的关系消灭之后啊，专利权人他自己还是可以自行或授权别人在行使这个专利权，所以专利权人在专属授权之后啊，还是有保护他的专利权不受侵害的法律上利益，所以这个时候啊，并不当然的丧失他损害赔偿请求权，还有排除这个侵害排除和防止的请求权。以上是补充的说明。好，我们谢谢律师替我们的解答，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再请教律师第4个问题。好，我们现在看第4题啊，这个甲公司呢，在网络上查知乙公司擅自以盈利之目的而使用及贩售啊侵害他专利的1、2只低锅，并且以每个呢22000元出售。甲公司呢就向乙公司购买了这个锅子，并且将它送到专利鉴定机构鉴定之后，发现到这个低锅的结构外观与甲公司所有的这个新型专利结构相比较呢，两者具有呢半球状的锅身、凸块、锅角、提把等特征。
该鉴定意见认为呢，乙公司所使用及贩售的地锅呢，依照视觉设计整体比对的结果，无论是主要或次要部位呢，都明显的近似于细针的专利一二对应之部分，而且呢，查无其他例外，则可以形成视觉差异而借以区别。所以呢，一般的消费者的直觉观察上呢，很难去分辨两者的差异，所以会导致呢混淆误认。经过鉴定的结果认为，乙公司的低锅呢落入到细针专利一二的专利权范围内，就构成了侵害。那乙公司就主张，他所使用这个低锅呢，早在甲公司申请呢细针专利之前就已经有使用的事实，也就是说，这个新型专利呢在申请前早有公开使用的事实，而且为公众所知悉，甲公司自不应取得呢这个新型专利。请问一下，法院应如何来审理这个案子？是，在这个提色的状况，其实也是我们实务上曾经发生过，大家有兴趣可以去上网查智慧财产法院在1998年度民专上议字第一号的一个民事判决。那在这个判决里面，法院当然是就是一个最大的争点，就是到底有没有侵害到这个甲的这个专利啊，他认为是有深入讨论的余地。可是呢，在深入讨论之前，法院说哈，因为这个乙啊，他主张他所使用的这个锅子啊，早在甲申请这个细针专利之前呢、就有使用的事实，而且这个细针新型专利在申请前早有公开使用的事实，那是为众这个公众所知悉。好，那么甲就不应该取得这个细针这个新型的专利，有这样的一个抗辩。所以法院说，在这个案子里面呢、判断乙所使用的细针的锅子啊，是不是落入这个甲细针新型专利权的范围之前呢、应该要先就甲这个细针专利是否确有权利消极事由存在哈、如果这个有消极事由存在的话，那么甲对于这个乙的请求就没有再深入探讨的必要了。好，那么在这个案子接下来的发展呢、法院是说哈、这个乙就这个他认为。就是乙主张是说，这个早就已经有公开的事实的这一点了。他有提出，他向数外人另外一个公司去买来这个锅子的合约书，还有出货单。好，那这个时间点都是在这个甲他申请细针专利之前，而且这个另外一个数外人这个公司的负责人呐、也在这个诉讼程序中出来作证，证明说他确实是在这个申请细针专利之前呐、甲申请细针专利之前就有出售这个锅子给乙的这个事实。不但如此啊，他还。不但卖给乙，还卖给其他的商店。好，所以法院就是说，如果说今天真的如乙所抗辩，还有这个证人所说的哈，在这个细针专利甲提出细针专利申请之前呢、其实这个锅子早在市场上就已经有人在使用、在出售的话，那么当然这个甲的专利就可能因为不具有新颖性，有专利权消极的事由存在。好，那么既然这个细针甲的细针专利。在申请专利之前，市场上已经有使用相同锅子的事实，那么甲的细针新型专利就不具有新颖性。好，所以他法院认为说，这个因此甲对于乙来请求损害赔偿啊，就没有理由。那么以上是这个法院对于这个案子的一个态度跟看法。是啊，这个案子呢，就是说甲认为呢，这个乙啊侵害到他的这个新型专利。那现在乙呢，他也提出呢先前技术阻却的问题。他说：“哎，你这个已经不是新型专利了，因为在你这个申请新型专利之前呢、就已经有了啊。那这个时候呢就变成说我要来审理你构不构成这个乙公司构不构成侵害甲公司的新型专利的先决要件呢，就是甲的专利呢新型专利是否应该存在啊？所以刚才律师是说。”这个本件的判断就变成说，先要来确认这个它的甲的这个专利的这个新颖性是不是存在。那在这个部分呢，我个人就认为呢，这个部分呢，它出现了一个什么状态呢？就是说，根据我们智慧财产的这个案件审理法第一条呢，就是说，如果我们智慧财产审理法它没有规定就要适用民事诉讼或者刑事诉讼。那我查了一下，根据民事诉讼法第250条第一项之第六款啊，他就说，这个如果这个在诉讼进行之中有某一个法律关系的成立与否有所争执的话那这个裁判呢应该以这个法律关系为依据的话并求对被告确定其法律关系之判决。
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一般学者就叫中间确认判决之诉了啊。那中间判决之诉原来是应该是原告提起的啊。那如果说在这个时候呢，原告提起，被告他没有这个抗辩而进行延迟辩论的话，我们就视同他同意这个数字变更或追加哈。那现在刚好这个案子是颠倒过来，就是说这个甲被告他没有异议跟他辩论了，那是不是也有中间确认判决之诉的这个适用？那因为中间判决之诉他就可以取得既判例了啊，所以这个案子呢就变成说，是不是他在审理的过程之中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当乙被告提起抗辩说，哎，不是哦，你这个新颖性不存在哦，所以就变成要打一个消极确认之诉了，是吧？可是我看这个案子里面也没有看到有提到数字变更追加的问题啊，所以但是法院就直接就在这上面判了，就是说像刚才律师您说的，他认为说我这个案子的先决要件一定要先审你的这个新颖性存不存在，那这个就变成说我是不是要确认你专利权存在与否的这个诉讼？那如果是这样子，他可不可以这个类推适用民事诉讼法250条这个规定呢？我就觉得好像有点啊，是不是好像有一点点这个争议性？因为刚才我们在谈的啊，就是说专利权侵害的这个部分呢，它有这个一般的这个侵害，我们来讲就是说你会仿冒专利啊，那这种是专利权侵害的一种情形。还有一种情形呢，就是说你可能是这个剽窃我的专利权啊。但还有一种情形啊，就是说你的专利权已经申请了啊，这个同一个专利你已经申请了，但是我现在呢我也申请一个专利，那我们说刚才在我们前面在讨论的时候我们提到一个发明一个申请，那现在我同样的一个这个锅子啊，它是一个新型的专利啊，那这个新型专利呢，因为我们现在采用刑事审查的问题，好，那我现在一个新型专利呢我申请了，那我申请了以后呢，结果这个甲公司他申请了，那现在乙公司呢他在贩卖这个甲公司的产品，那甲公司说，哎，那你这个时候是剽窃我的专利啊你在贩卖我的这个专利的产品啊，可乙公司说没有啊，我没有贩卖你的这个专利产品，因为这个锅子早就有了啊，不是你专利之后才出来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可能它会出现一个先前技术阻却的状态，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是不是在一般的实质的这个你们在律师的这个诉讼过程中，在实务上是不是要先经过这个被告提出我要提起消极确认之诉，还是要原告先提出呢？其实这个可能跟我们刚刚提到有关这个智慧财产权审理法16条第一项，如果是说这个被指摘是有侵害权利之人，他提出这个细争的这个专利，他本身如果有这个消极事由的时候，这个变成是法院他自己要去审理有没有这件事情。好，那其实如果严格来讲，这个专利权的这个取得，它是一个有效的行政处分呐。好，那如果这个行政处分在没有被这个撤销之前，坦白讲，它应该有具有所谓我们称叫做构成要件效力，应该是有拘束这个原处分机关还有这个法院的这样的一个效果。但是如果我们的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有特别这样的一个规定，恐怕还是依照我们现在的这个16条的第一项去处理。是，所以像如果说智慧财产权这个在审理的案件，智慧财产法院他就根据智慧财产案件审理法的规定，那他就认为说我有必要先把这个案子先看看你的新颖性是不是存在，如果你新颖性不存在，那这个地方当然这个专利权的这个效力就受到影响，那专利权效力受到影响，那可能这个被告这个部分就应该可能不会构成专利权的侵害啊，所以在我们这个案子里面呢，实际上也是一种专利权侵害的一种认定。同时，我们在讨论，就是在专利这个侵害的时候，智慧财产法院在审理案件上面，它的一个优先顺序的一个部分。好，我们今天因为时间关系，跟各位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的收看，下次再见。